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王医生。每次一上门诊，感觉很多病人的这个膝盖真的是被自己一点一点给这个搞坏的。日常最常见的咱们毁膝盖的五种方法，您都注意了吗？第一种呢，就是跪。无论您是练瑜伽也好，还是道听途说的一些这个运动方法也好，跪对于咱们膝盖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好处的，不要去做这个动作。第二个呢，就是蹲。有些朋友干活的时候，无论是下地干农活还是修东西啊，喜欢蹲着干。其实对膝盖非常不好的，还有一些人本来膝盖就不好了，然后还在做反复的这种蹲起的动作啊，对膝盖也没有什么好处。第三个就是蹬，所谓的蹬啊，就是蹬高。你比如说爬楼梯、上下楼梯、爬山啊，这些对膝盖都没有好处。有些朋友还把这当成很好的锻炼，去爬山，去专门练爬楼，这就错了啊。你膝盖如果不好，你出去旅游爬山的时候，买一个这个登山杖。第四个呢，就是胖，这个好理解。你一个180斤的人，你就相当于120斤的你，天天背着一个60斤的麻袋在走路，你想想对膝盖的压力能不大吗？有研究明确的表明了，只要你的体重能够下降15%左右，你膝盖的这个承担的压力就会明显的降低，你的症状也会显著的改善。最后一点，很多人可能想不到，那就是久坐啊，就是坐。那你说我膝盖不好，我不动还不行吗？我坐都不行了吗？如果你一点都不动啊，长时间的久坐，那么膝盖周围的肌肉会萎缩，关节会变得僵硬，软骨的代谢状态也会受到影响，对膝盖也没有好处。那么如何把握动和静的度呢？我前面视频277号已经详细的讲解了，可以去翻看。抖音。